韩国男团 FT Island 在粉丝期待下，26号晚间在台二度开唱，看到偶像在台上又唱又跳，台下粉丝立刻陷入疯狂。除了展现音乐实力外，不免俗也要秀几句中文。虽然大家有听没有懂，台下粉丝依然买账。大家好，我是谢承轩。你好，我是李哲哲。你好，我是宋承轩。FT Island 的蔡中文可是逗乐全场，而他们也承诺这次演唱会会尽全力演出，绝不会让大家失望。收视频娱乐台北报道。